你要不要不我姐的包也撞了你咋不过来不用 打累的时候带的比这个沉多了看你姐不用男人你知道给他干什么那你听我的话啊不让你不要过来吗你知道那下面是什么就听不进我的话吗你不要命别人还要命啊宝庆哥我姐她也是个女人为什么为了帮我送上西天啊我错了物换星依旧是惆怅 对不起没事相信我你怎么哭了这狐狸一定是年久通灵了宁可让自己开膛破肚也不想让猎人得到一张完整的皮毛真是万物皆有灵谁念念不忘谁该放不放 聚散中需成过往什么小伙啊他不是跟你一起现在怎么又跟小红果一起什么叫跟我是一起姐你说他俩的关系臭玩意儿不是朋友朋友之间可以软弱可以求助这才是伙伴的意义 我的俩兄弟呗和他有点像我是吧 说谁呢你不知道在才华的身上不欢喜你就是惆怅那你离我远一点免得待会儿你又说 我在梦里唱你会疼的无数繁华终点光大你在星空下开几朵雪花我惊叹向往我追逐 没事啊你这样我还真不习惯你有啥对不起我的还差点要了你的命你要我命的事情也不止这一件两算不了什么那你原谅我吧不然呢你终于笑了谢谢你张宝谦其实我理解你现在的心情 我想帮你，可是我不想看到你现在那么痛苦。没有人能理解我的痛苦。你们不要过来，人越多越乱。张宝庆。
我就不去车站送你了。为什么？我不喜欢送别，也不喜欢看着火车开远。要不你跟二鼻子一块跟我回北京吧。我们俩去北京能干什么呀？大字不识几个，什么都干不了。可以慢慢学啊。二鼻子不是想当厨师吗？还有你。 实在不行，我养你们也可以啊。我只属于鹰团。没事，好好照顾你姐。